踩油门发出浑厚引擎声，日系品牌推出全新跑格休旅，搭载 VC Turbo 可变压缩比引擎，最大马力来到268匹。新款休旅呢，除了性能表现相当强悍之外呢，内装空间的表现也非常的好。我们实际坐进来看，以一个成年人的大小来看，脚的距离呢，还有大概2到3个拳头的距离，空间来讲还算宽敞。 内装拥有2个大型触控萤幕，支援无线 CarPlay， 并配备全方位的智慧驾驶科技，抢豪华休旅实战。那因为第一批啊，因为这个晶片的关系，所以只有限量80台。首批限量预计明年第二季交车。另一个日系品牌同样布局高阶市场多年，旗下 SUV 更在台湾热销，近期发表全新改款。 招牌纺锤式水箱护罩更加立体突出，车尾厂徽顺应流行改为全英文字母，内装升级14寸超大屏幕，另有全景式天窗可以涵盖前后座，提供高亮度采光。那主要锁定对手当然还包括德系，那德系除了就是包括像接下来要小改的 BMW X3、X4， 然后还有像宾士的GLC以外，就连保时捷的 Macan 也是它锁定的射程之内。 豪华休旅战线，德系品牌 EA2B 在缺车的情况下，日韩品牌趁势崛起，卡位顶端市场。参选许志雄，方向台北岛。